苏州改装车车展变鬼火，少年炸街，奥迪车主漂移失败，险些酿成惨祸，被迫停展。众多说车网红发视频声讨。作为全网最大咖云集的一次改装车车展，吴彦祖亲临现场，和诸多说车大 V 高谈阔论。展厅内遍地豪车美女，展厅外群魔乱舞，精神小伙狂欢。给他们一个固定机位，能一镜到底拍出速度与激情时，所有进不去展厅的显眼包们都想尽办法在门口围观群众，前出风头。一号显眼包蒙迪欧炸街，不顾交警拦截，一脚油门跑路。二号显眼包捷豹马路烧胎，马路牙子烟雾缭绕，瞬间变盘跑毁。三号显眼包保时捷炸街冲卡，在吃瓜群众起哄叫号声中愈战愈勇。而其中最炸裂的还要当属具体受主角顾浩然，开着奥迪 4L 素然版漂移时，几个华丽转身把栏杆全部撞并行，零件甩出去还砸伤了路人。如果不是有障碍物缓冲，围成一排看热闹的吃瓜群众当场见阎王。活动审批人后半辈子铁窗泪，苏州市长职业生涯当场终结。尽管没有酿成重大事故，但众人心里都清楚改装车之路往后或许会越来越艰难。唯有顾浩然事后一脸无所谓，甚至还很享受被关注的感觉，气得各大说车网红重拳出击。直到看见苏州车展一群人炸街烧胎，我才明白为什么改装车不被大众接受。改装车终结者顾浩然的出现令车展主办方气到快呕血，只因他们准备了两年，再这么炸下去展会一定会被叫停。各大头部说车网红也忍不住发声，小刚学长认为改装车不该被合法化，门口小年轻们的行为就是最好的证明。刚开始大家都很正常，只是开车来回，还有交警站在一旁维持秩序，但偏偏有车主为了博眼球在人多的地方停下来炸，后面也有样学样把氛围搞得一团糟。这群人为了面子一个比一个狠，从炸街到烧胎再到漂移，俨然形成了一种攀比风向。旁边吃瓜群众为了激起他们胜负欲，不停起哄尖叫，拿着手机追拍。说车的阿飞也气得发视频怒批闹事者，认为他们对汽车没有丝毫的敬畏之心，害惨了其他喜欢车文化的受众群体。而顾浩然之所以事后还站在车前没有任何心疼或者恐慌，则是因为他一个00后20岁还在上大学时就靠父母全款拿下落地35万的车，即使被撞报废了还能靠啃老继续买下一辆。殊不知这次漂移竟让他一夜之间火爆出圈，但由于谩骂声铺天盖地，顾浩然也吓得连夜私密账号，实在是令人啼笑皆非。